国际的政经局势不稳，台北股市在今天的表现是开低走低哦。早盘的时候呢，受到了大量的卖压影响，早盘低点就已经来到21,551点，尾盘呢还是失守了月线，跌破了22,000点的整数大关。今天加权指数呢，中场是下跌了313点，收在21,732点哦。其中呢，台积电呢收在1020块钱，下跌35元做收，跌幅来到了3.3%左右。华南投顾的董事长吕仁球就认为呢，这是一个短期的地缘政治现象，接下来影响台股走势呢，还是会要留意的是关税政策的结果。另外一方面呢，新台币在今天呢也出现了重贬的一个走势，今天新台币收盘呢贬值了2.05角，收在29.734元。飞弹落下，引发连环爆炸。以一战争还没平息，台股也遭遇空军袭击。23号开低走低，一度重挫近500点，中场则大跌313点，收在21,732点。不仅失守月线，还跌破22,000点。如果以地缘政治的发展来看啊，这个影响其实多半是短期性的啦。那我们觉得建议投资人还是比较把这个目标或者说重心放在后续的这些关税政策，还有就是7月这边比方说企业的开的这些财报，我觉得这个会是决定第3季行情的一些比较关键性的因素。护国神山台积电成为重灾区，重挫35元，收在1020元，跌幅3.32%，市值蒸发9076亿元，降到26.45兆元。不过，其他电子全指股却是开低走高，鸿海、联发科、日月光都小幅上涨，伟创收在平盘，欣兴则亮灯涨停。比较偏向于是属于外资法人的一个因为以色列跟伊朗的一个情势而做的一个基金避险的一个调节动作整体的一个多方的气势是还存在的。观察筹码动向，外资卖超152亿元，自营商也小卖13亿，只有投信力挺台股，三大法人合计卖超134亿元。法人提醒，近期台股已经反弹超过4000点，技术面涨多拉回是正常的修正，投资人不用过度恐慌。我们觉得如果以 AI 相关的这些伺服器啦，或者说相关的这些半导体设备厂商，目前看起来的表现，我们预期在第3季应该都还有表现的机会。不过目前还有2大风险得特别留意，一是美国关税政策的最终结果，二是荷姆兹海峡若是被封锁，恐怕会推升油价，引发连锁效应。投资人得密切注意地缘政治加上经济政策的不确定因素。记者林浩宇、詹明化台北采访报道。